来，先打呼给我看一下。哎，打不出来了。还有你们很多人打呼啊，你这个姿势就打不出呼了。你打给我看一下，你就打不出来了。其实打呼的原因，除了呼吸的问题之外，枕头是个很关键的。比如说很多人失眠或很多人睡觉打呼，我一直想设计一个枕头，就是一个这样的枕头，刚好这里有个托着我们的下面，然后这里有几个触，像手指一样的，刚好卡在这个地方，这个睡觉是最舒服的。市面上有没有这样一款枕头？我试过很多枕头，没有找到，所以我们自己设计了一款。当当当当，今天这个枕头就已经设计出来了。这个是个什么枕头啊？这个地方睡得好舒服呀，好轻松。这个是什么枕头？这是我亲自设计的枕头。你看我们的枕头怎么设计的？你看这个地方刚好有个凹槽，就像我的拳头一样的。你看这样一整下来，我们的头、脖子、颈椎刚好陷在上面，然后这里有个凹槽。还有这个头，这个脖子卡的这个位置好舒服。我们和市面上所有枕头最大的不同在于这个点，这个地方刚好有个凸点。枕头嘛，对，所以它整的是我们的脖子的区域，让脖子放松，一放松身体就全放松了。你打呼给我看一下，是不是打不出来了呀？所以你看，这个枕头又可以解决睡不好觉的问题，又可以解决打呼的问题。希望大家都有能力去睡一个好觉。对这个枕头感兴趣的，在评论区666。